假两件式的，然后是缩腰的，所以呢尺度我觉得肚围跟胸围也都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假的假两件式，超可爱的。然后它就是有点小裙裙的感觉，然后穿一个这种中腰的短裤，完全也不会让大家露到我们的肚子哦。好，再来首秀是做这种小包袖，而且有没有发现它是透纱的，然后这件透纱它有一个横条的纹路，有没有看到，非常非常的漂亮。所以呢这件衣服也不容易皱，也不容易皱哦。然后胸型我觉得也很漂亮，它就是一个假的背心，然后很像自己穿搭了一件 T 恤在里面的感觉。后背呢有一个小扣子哦，为了方便穿多妞儿就没有扣咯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这一件呢便宜好看又清凉，然后你无论是搭蓝色牛仔裤或是白裤啊，我觉得都很亮眼。那它本身的小碎花是由深蓝色、黄色跟浅蓝色组成的，然后呢是一样非常夏天的料子，而且它这个马甲的胸型做得很漂亮，就是还有这种桃心领的胸型哦。